差就掉了闸，这才跳闸，家里边闸跳了。对，我换了一个这个。不换开关之前跳不跳？不跳。换了开关跳了。啊。自己在家装了开关，然后你看看是不是开关装反了？我翻过也不行。翻过来你不知道它个，你这还是翻怎么的？你好。看看这个水再放那儿，我先修修这个锅啊。你这开关还是装反了。你先摇摇它漏不漏电，加热管好的咱们就修，加热管不好就不要修了。这个手这个是怕这个。那不影响。呀，还不漏电，第一个加热管啊，试试第二个加热管。可以呀，挺好的嘛。刚才水缸你知道扔掉了。哎呀，那不影响。看这些，你说的这么大的功率，它肯定要发热，肯定要烧黄的。现在换了，问题不大啊。这个不用换也行，这个和它一回事儿。你保温用不用？不用，这个不用换，省点钱嘛，换不换都行。想换了可以换，但我建议你不要，省了这个钱算了。老百姓过日子能省就省了。啊，是。不用换，就这吧。来，我拿根线。都亮了吧？顶不顶保险？哦，没顶。这个开关多少钱？这个开关给你装个1块钱的吧，行不行？啊，可以。可以，好。亮，好 ，OK 了。开关得给1块钱了，开关不然。哦，好嘞。就这吧，拿走吧。没修好。水不啥都正常的，就是不加热。水壶好的，我也不知道好不好，其他功能好的。就是不加热，好。壶坏了，这个加热圈里边断了，能换吗？这个不能换。那我找一个。然后，我这个是接触不好，就是动这儿就亮了，不动它不亮，是吧？线头接触不好啊。摇一摇它。人要可动起来就咱。OK 了吧？往前。哎，好，多少钱了8块钱。哎，你这。